国际消息咧，卖先来关心的是，以哈冲突到达已经15个月，即马总算由卡达、埃及甲美国做公亲来决定3阶段的停火行动。第一阶段是对1月19开始，拢总是有42天，这当中是会看这停火状况来准备第2甲第3阶段的谈判。哈马斯即马嘛同意伫第一阶段要来释放33个人质，也那即个以色列的军队也会撤离加沙人口较侪地区。 为约旦河西花到加沙，也有伫世界各地巴勒斯坦人听到达成停火协议的消息，大家是拢走出来外口庆祝。اليوم الحمد لله تتنسم جزء بسيط من تخفيف بعض المعاناة عن أهلنا وعن أحبابنا。根据外国媒体报道协议的内容，第一阶段为1月19开始生效，哈马斯会伫42天内释放33个人质，以色列嘛会甲差不多1000个巴勒斯坦的政府放出来。 到这个时阵，以色列军方嘛会退出加沙人口较侪的所在，而且协助每一天600多台卡车载救援的物资入去加沙救助当地民众。在第一阶段生效了后的第16天，也是2月初3，迄一天以哈双方要开始第2阶段的谈判，包括第3阶段永久停火协议的内容，剩的要活的人质要安怎甲放出来，也有最后以色列军方安怎完全退出加沙，针对这个无确定性。 人质的家属也是感觉即马也毋是庆祝的时阵。It's not a joy. It's not. It's a bitter relief, but it's going to be a huge relief. 2023年10月初7，哈马斯对以色列南部发动恐怖攻击，引起以色列军方大规模的报复。超过15个月的冲突，造成至少46700个人无命。战火也搁拖去到黎巴嫩、苏伊士运河等等的中东地区。 这几个国家对停火协议总算有进展，是拢感觉真安慰。以色列时报引用有参与协商阿拉伯官员的讲法指出，协商会有进展的关键是要就任美国总统的川普，伊派中东特使提名人维科夫，在1月11加纳坦雅胡见面，才会予以色列妥协的结果。 It took President Trump's election to finally shake things up between the pressure he was putting on all parties involved. But the big question is, will this deal hold? Will the Israeli government keep its word? And will President Trump make sure they do so? 那哈马斯这方面，根据英国广播公司 BBC 的讲法，哈马斯嘛认同协议是这场冲突重要的路站碑。不过，伊嘛警告讲，哈马斯是绝对袂原谅以色列。公司新闻，齐家人朋友。